莫名其妙，我是伟嘉。那最近的鸿星尔克有点火啊，怎么原因不用我多说了吧？那5000万确实是值得点赞的。我之前呢拍过很多鸿星尔克的视频啊，但大家知道那一期很多都是推广，所以呢这一期呢，我们想做一个不推广的鸿星尔克的视频，待会儿要进里面去买几双鞋子，然后去街头做一个采访，看看大家对鸿星尔克的看法怎么样，然后把这些鞋子送给他们，看他们的真实评价是如何。这一次试验之后，你以后会更加多的支持鸿星尔克吗？ 非常的爱国嘛，国货企业嘛，对，两千万，怎么还更少了？5000万，5000万，OK。你怎么评价这个事情？我觉得挺好的，爱国嘛，国货企业嘛，对，两星期。非常的爱国，就是人家是做力所能及，他的就是全力而为。一句话就是我不多，但我全给了。对，国民之光嘛，国民之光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就是人们需要力量的时候，有困难的时候，他就站出来嘛，挺身而出。老板很正能量的。你怎么评价这个品牌？觉得它这个很好，它那个什么材料啊，科技那些都挺良心的。这个鞋的品牌挺好，因为我小时候都在穿，从小学鞋。质量好，款式可能有点近。只说品牌的话，款
如果你能答对这个题的话，我送一双鞋子给你。说出五个国货体育品牌：斐拉、贝安踏收购、安踏、李宁、鸿星尔克、特步、三六一度。鸿星尔克、李宁、安踏、会员鸟、回力。你脚上面穿的？对，还有一个三六一、安踏、李宁。鸿星尔克、FILA 算不算？因为 FILA 被安踏收购了，也算，大家都觉得是国货了。三六一，那个李宁、安踏、鸿星尔克、贵人鸟，匹克啊，匹克 ，OK， 好吧。李宁、鸿星尔克，还有安踏，回力三六一，回力算吗？啊，可以。李宁。乔丹算吗？啊，可以，也算。三六幺，李宁啊，鸿星尔克，贵人鸟，匹克，还有个乔丹，中国乔丹。OK， 也算。你能现场来上脚试试这双鞋子，跟我说说脚感怎么样吗？在哪换？可以啊，在这里换啊。我事后你换。读高中吗？对。高几？高四。高三。在哪里读书？中专。中专中专度假村是吧？对。脚感如何？挺适合运动的，脚很软，挺好的，脚感很舒服，有点偏软，这个很弹啊，很弹是吧？他们自己的匠科技啊，也很轻啊。OK， 那你穿着走了，我们不转卖的哈，直接都穿着走的。气垫很软，没有气垫这个，没有气垫，底很软，底很软，运动鞋嘛比较舒服，刚好。绝对会比你的 AJ 透气了， AJ 这个不透气了，这个透气了，不会有香港脚啊，这个怎么样？十分满分可以打多少分？给个九分都可以，十一分，不怕他骄傲。答应我就穿着它来跳舞好不好？没问题。OK， 谢谢。鸿星尔克牛逼牛逼。那作为一个国货品牌，鸿星尔克当然有很多需要进步的空间，包括设计上面啊等等。我们以前在跟鸿星尔克合作的时候呢，提过很多建议给他们。但不得不说，鸿星尔克真的是一个很有人情味的国货品牌。在疫情爆发的初期的时候，我收到了一批很难得，你知道当时口罩很匮乏，但鸿星尔克作为跟我们频道合作过的这么多品牌当中呢，是唯一一个有送口罩给我们的，真的很感谢。然后这一次的灾情的捐款也确实认证了这是一个有良心的国货品牌。还是那句话，你爱国，国就爱你。希望大家也多多支持他们。我们下一见，加强牛逼。